好，我们这一首风送给大家，送给大家，谢极望送出玫瑰和小星星。好，大家我得撤了，明天我得看情况，因为明天应该是台风要来了，我得看情况，看播不播。如果我觉得 OK 的话，那我明天就会播；如果我觉得不 OK 的话，那我就不会播了，因为明天好像它是这次台风是要登陆哪里？好像是登陆象山那边，就离宁波还是挺近的，好吗？今晚可以吃鸡腿，今天晚上我要吃烧烤。在我们 He 哥的，多亏我们 He 哥，我今天晚上我要吃烧烤啊！耶！我要去吃烧烤去了，我要点烧烤吃。拜拜。